要闻透视，我是王真。就在北戴河会议的敏感时刻，中联部部长刘建超曾被看好接任外交部长的热门人选，突然神隐10多天，被多方爆料已遭到有关部门带走，甚至抄家。他会不会成为秦刚第二？与此同时，军中传来更惊人的动作，中共军委副主席张又侠正加速接管海军、空军、北京警卫部队，并亲自兼任中部战区司令。与此同时，前国家主席刘少奇之子刘源也离开北京，现身张又侠的老巢昆明、成都，被视为一次高层次的军中集结，目标是巩固铁杆盟友，稳住军心。而在舆论场，中组部权威党媒8月8号罕见发文，批评急于求成提拔年轻干部，被解读为直指习家军。文官失联，军权变局，舆论暗箭，三股力量同时涌动，四中全会前夜会不会迎来一场真正的摊牌？根据台湾联合新闻网8月10号报道，刘建超自从7月底结束对非洲国家的访问后，就再也没有公开露面。这对于一个负责中共政党外交的大总管来说极不寻常。他的部门官网、中联部的网站关于他的活动报道也停留在了7月30号，消失了10几天。对于一个正部级高官意味着什么？在中共的政治语境里，这通常只有一个解释：出事了。果然，从8月8号开始，海外的社交媒体，像是 X 平台和 YouTube 上就传出了惊人消息。知名律师朱晓晕引述海里的信源，也就是来自中南海内部的消息源，确认刘建超已经在几天前被有关部门带走了。很多自媒体人，甚至包括一些有中共背景的大外宣频道，都在说同一件事：刘建超被抓了，甚至还被抄了家。消息传出的时间点非常微妙，正好是中共高层和元老们在北戴河进行秘密会议的期间。刘建超是个履历非常复杂且亮眼的人物，他今年61岁，翻译出身，在英国牛津大学留过学。他的职业生涯横跨了外交部、地方、中纪委、中央外事办，最后到中联部，可以说是个多面手。外界普遍认为他是中共党魁习近平所信任的人。为什么这么说呢？第一，他在2017年空降到浙江担任省纪委书记，而浙江是习近平的政治大本营，浙江新军的发源地。没有习近平的点头，这个位置他坐不上去。第二，他后来担任中央外事办副主任，这可是直接服务于最高领导人的核心机构。第三，他主掌的中联部在习近平强调党管外交的时代，地位越来越重要，事实上成了党的外交部。特别是在前外长秦刚去年离奇失踪后，刘建超一度被视为接任外长的头号人选。他频繁出访会见各国政要，包括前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一时风头无羽。华尔街日报当时还专门发文说他因为政治忠诚而备受高层推荐。但有趣的地方就在这里，这么一个看似深得圣心、前途无量的习家军外团大将，为什么会突然倒台？这里有几个版本的分析。一种说法是，他卷入了外交系统的内部派系斗争。根据刘正教授的分析，刘建军虽然受习近平和王岐山的赏识，但在担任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期间，个人风格太强，不太把当时的上司王毅放在眼里。据说王毅甚至以辞职来威胁，阻止刘建超出任外长。所以这次刘建超落马，可能是王毅派系的反扑。但另一种分析认为，刘建超的倒台是反习势力的一次成功突袭，这意味着习近平对局势的掌控力，尤其是在他自己的党政系统内部，可能已经出现了严重的裂痕。刘建超的失踪就像是撕开了中共权力斗争黑幕的一道口子，而从这道口子望进去，我们发现更大的风暴可能在军队。我们大时局频道会及时追踪各种重大新闻。如果您想翻墙观看我们的节目，我推荐一款非常好用的 VPN， 神盾 VPN。我和我们团队的人觉得这是目前真正值得信赖的安全 VPN。为什么这么说呢？很多人可能都在用 VPN，
但是传统 VPN 存在一个问题，它只用一台伺服器，资料经过加密传到 VPN 的伺服器，然后由同一台伺服器发送出去。也就是说，它不但知道你的来源 IP， 也知道你连去哪里。这意味着只要那台伺服器有风险，你的整条路径就会被看得一清二楚。而神盾 VPN 采用的是独家技术，双节点 P2P 加密架构，资料会经过2台伺服器转送，第一台只知道您的来源 IP， 第二台只知道您要连的目的地，2台之间端对端加密，任何单一节点都无法还原整条通讯路径，连神盾自己都无法追踪您在网络上的行踪。除了安全，神盾 VPN 的速度和稳定性表现也很出色。神盾 VPN 可以在全球伺服器自动切换，随时连最近最快节点，而且一个账号可用在手机、电脑、平板，可以全家分享。现在购买2年方案享65折优惠，输入我们节目专属优惠码大10局，再打9折，30天内不满意全额退款，无风险适用。赶紧点击节目下方描述栏的购买链接购买。如果说刘建超事件是文官系统的地震，那中共军队的动向就更像是海啸来临前的寂静。最近一系列看似孤立的军方异动，串起来看简直让人不寒而栗。这里我们要提到一个关键的爆料人，前中共海军司令部中校参谋姚成。他最近持续在海外爆料，信息量非常大，而且直指军队内部的权力重组。根据姚成的说法，最近发生了一件大事，已故前中共国家主席刘少奇的儿子刘源悄悄地离开了北京，先后去了云南昆明和四川成都。他认为这不是刘源出去躲避中共内斗，昆明和成都是现任中共军委第一副主席张又侠的老根据地，是他父亲张宗逊当年带过的部队，也是张又侠自己长期经营的地方，特别是原成都军区的第13集团军。姚成分析，刘源此行有2大目的，第一叫分散风险，兵法说擒贼先擒王。如果刘源和张又侠这2位军中太子党的代表人物都留在北京，很可能被习近平找个机会一锅端。刘源离开北京就是为了避免这种情况，保存实力。第二，也是更重要的，是集结力量。刘源去张又侠的老巢，就是帮助张又侠召集最铁杆的盟友，巩固军心。为什么是刘源去？因为据说刘源现在是中共军委内部肃清流毒工作的主要推手和具体领导者。这个流毒指的是什么？表面上是落马的描华，但实际上矛头直指习近平上台后在军中安插的亲信，特别是在海军和东部战区这些重灾区。刘源的任务不仅是调查，更是去安抚军心，处理那些在习的反腐运动中搞出来的所谓冤假错案。他的出现本身就是给那些对习不满的将领们打气，暗示他们不要怕，张又侠在后面顶着，未来军队的格局要变了。而张又侠这边也没闲着，姚成的爆料显示，张又侠对军队的控制正在快速布局。目前中共的海军、空军机关、北京的警卫部队以及北部战区和中部战区基本都已经被张又侠牢牢掌控，甚至中部战区的司令员去年就被调离，现在是张又侠亲自兼任。更关键的是，北京卫戍部队的变动，原负责北京内部的81军，过去的65军，在今年4、5月在位于张家口和北京之间的官厅水库进行训练后，于6月撤离。据传有82军，过去的38军接替进驻北京。姚成认为这是一种重要的防范措施，旨在防止部队在某一地区驻扎时间过长而与地方势力产生交集。这说明高层内部的猜忌和防范已经到了剑拔弩张的地步。这种种迹象在今年的8·1建军节招待会上达到了高潮。当天的招待会场面非常诡异，一方面武警的司令员、政委、海军的司令员、政委这些关键位置的头头脑脑集体缺席，
这说明这些部门要么可能正在被清洗，要么就是主官已经出事了。姚成说，特别是海军，现在是群龙无首的状态。而另一方面，在招待会的前排主桌出现了一些本不该高调出现的人，刘源就坐在那里，而且他身边还坐着2位曾经被习近平打压的将领，这简直就是在公开向外界展示张幼霞的左膀右臂正在集结。姚成对此的解读非常大胆，他认为张幼霞这是在搞先斩后奏，先把自己新任的军委班子搭建起来，把军权牢牢握在手里，然后再向党中央和习近平摊牌，军队以后我说了算。姚成坚信，习近平不可能再担任下一届的军委主席，很可能在4中全会上被批斗，甚至面临更惨的结局。当然，这是姚成的分析和预测，但把这些军队的异动和我们前面讲的刘建超事件联系起来看，你会发现一条清晰的主线。一场来自文官和武将系统的针对习近平权力根基的挑战，似乎正在同步进行。枪杆子和笔杆子是中共维持统治的2大支柱，军队那边暗流汹涌，宣传口这边也出现了耐人寻味的信号。8月8号，中国组织人事部，这可是中组部旗下的权威党媒，刊登了一篇题为年轻干部培养需文火慢炖的文章。文章表面上是引用习近平的话，谈干部培养，但话锋一转，开始批评有些地方急于求成，为了追求领导班子年轻化，把一些资历浅、能力不足的年轻干部火速提拔上来，结果是难以真正堪当大任。文章还劝年轻干部要摒弃浮躁心态，要耐得住性子坐冷板凳。这话听起来是不是很奇怪？在中共这种强调论资排辈的官场里，什么样的年轻干部能被火箭式提拔？除了那些有红色背景的太子党，最大的群体就是习近平上台后破格提拔的浙江新军和他的各种亲信。所以有分析认为，这篇文章的潜台词可能就是冲着习近平的人事布局来的。这可以有2种解读。第一，这是党内其他派系在释放信号，故意打压习的人马，意思就是告诉那些靠着跟对人而上位的年轻官员，你们别高兴得太早，你们根基不稳，接下来要好好坐冷板凳了。这是在为即将到来的21大人事布局，以及今年10月就要召开的4中全会上的人事斗争提前制造舆论。第二，这篇文章可能是在警告习近平本人，文章名义上是反对急于求成，实际上是在质疑习近平的用人标准，这是在暗中积蓄力量，准备在4中全会上以用人失察为由向习近平发难。大家还记得秦刚吗？火箭式提拔，上任半年就出事，这就是最好的口实。现在刘建超又传出事，这等于是又送上了一个弹药。所以这篇看似平平无奇的党八股文章，放在当前的政治大背景下，就显得杀气腾腾。它和军队的异动、高官的失踪形成了完美的呼应。这些线索共同指向了一个结论：一场围绕习近平权力的巨大风暴正在形成。这不是单一的事件，而是一场似乎来自党政军多个层面的立体围剿。接下来的焦点无疑是今年10月即将召开的中共4中全会。这次会议很可能会成为各方势力激烈博弈，甚至公开摊牌的战场。历史的大戏往往在最不经意的时刻迎来高潮。我们正在见证的可能就是这样一个关键的历史转折点。未来几个月，中南海的每一个动静都值得我们高度关注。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对于眼下的局势，您有什么看法？您认为刘建超事件和军队的异动之间有关联吗？欢迎在下面留言，和我们一起讨论。这里是大时局要闻透视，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和我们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